达尔文的一生多半在英格兰的家乡度过。就在这间房间，他写下了《物种原始》，一本向世界揭露演化理论的书。但达尔文的革命性作品背后有个被遗忘的故事，诉说他如何发现这个伟大的想法。当他只有22岁时，达尔文花了5年的时间环球航海。他在加拉巴哥群岛只待了5周。达尔文最伟大的洞见，事实上出现在其他地方。当他从旅程中回来后，年轻的达尔文抓住了他伟大发现的精髓，很快地记录于一系列的笔记中。20多年来，他隐瞒这些内容。现在，演化生物学家莱罗伊重新打开达尔文的笔记，追溯他的探险，见他曾经所见，拼凑出史上最具革命性科学突破背后的真实故事。